盘点那些长大后特别美的动物，特别是最后一只，就像是从仙境走出来的一样。这是小时候的白鹿，但长大后。 这是小时候的丹顶鹤，但长大后。这是小时候的布偶猫，但长大后。 这是小时候的白孔雀，但长大后。这是小时候的雪地松鼠，但长大后。So keep your head up, princess, for your crown falls. Know these voices in your head will be your downfall. I know it gets so hard, but you don't got far to go. 这是小时候的狐狸，但长大后。 我的心早为你疯狂，爱如火的燃烧破。